诸位法师，诸位同学，请坐。请看《须弥顶上记赞品》第十四经文第七段。西南方智慧菩萨寄送第八首看起啊，能知此实体，即灭真如相，则见正觉尊超出语言道，言语说诸法不能现真实，平等乃能见，如法佛也然。这个两首偈，清凉大师在注解里面告诉我们，说后三起悟中啊，十首偈分三段，那么这是最后的一段啊。最后一段有三首偈，我们念的是第八、第九，后面还有一首。这三首偈呢，讲开悟了啊，开悟了。这一段里头呢，也分两小段，啊，它的起悟中啊一二，又分两小段，说初二顺理之德，我们刚才念的，这两首偈，顺理之德，两首偈呢，总共是八句。前面两句是顺理，后面六句是讲你所得啊，你顺理啊，你得到什么。后一呢，举佛实成啊，后最后一首第十首举个例子啊，举什么例子呢？举佛啊，来给你解释啊。啊，下面还说啊，前中一二啊，这个前中啊，就是顺地之德啊，它也分两小段啊，半季命顺利而知。半偈就是第八首的前两句啊，一首偈是四句啊，两句就是半偈啊，是讲顺理而知啊，与邪顺之之意。你随顺智慧开了啊，智慧开了的利益是什么啊？那么这个业中顺利之业的时候，这个也分两小段啊，半偈标就是第八首的下面两句，则见正觉尊超出语言道啊，这两句是标。底下一首第九首啊是解释
我们先在没有讲这首偈之前，我们先来说说开悟。这个悟不是小悟，也不是我们常讲的大悟啊，这个悟是什么？这个悟是彻悟。在中国大乘教里面所谓的明心见性，见性成佛。第八首这四句偈，前面两句就是明心见性，后面两句就是见性成佛啊。你看自见正觉尊，这就是见佛啊，见佛就是成佛啊，不见佛了你就成不了佛。明心见性超出语言道啊，这个境界大乘教佛常说言语道断心行出灭，不但说不出来你也想不出来啊，想是第六意识啊，啊，四根想都达不到啊，思想分开来讲呢，就是第六识跟第七识啊，四识分别。想是执着啊，那我们就明白了，分别执着是烦恼，烦恼跟智慧是相对的啊，他怎么能开智慧呢啊，那要想开智慧呢，必须把烦恼放下了啊，断烦恼才能够证菩提。所以这是佛在真的是千经万论呐，啊，处处提示我们，啊，教导我们要放下分别执着，你才能够回归自信，啊，回归自信就见佛了，啊，智慧开了见佛。只要有分别有执着，我们的亏就吃大了啊！眼前这种小的名闻利养利益算什么啊？所以经教里面常讲啊，明白人觉悟的人啊，你请他去做大梵天王，你请他去当摩西首罗天王啊，摩西首罗天王是娑婆世界最大的，我们讲统治者啊，他统治的是三千大千世界啊，真有这样的人吗？有可能，你看我们常常看到这个UFO 啊，外太是外太空而人来的人，那可能就是那个摩西首罗天王派的人来巡逻的啊，这个地方是他的领土啊，那么他统治的范围现在我们知道啊，
十万亿个银河系啊，三千大千世界的，他干不干呢？不干呐！啊，为什么不干？出不了轮回啊！摩西守罗天王也要搞生死轮回啊，福报大，是的，寿命很长，寿命很长，终究有到达的一天。啊，到了怎么办呢？大家堕落了，复相见了。啊，所以这不是究竟法了。三界六道里头没有究竟法。啊，四圣法界里面是相似的究竟法，不是真实的。啊，真实的究竟法最低的位次也是在十报庄严土。我们学华严学到此地，这些事理我们都相当清楚，不迷惑了。啊，现在欠的就是欠正，我们自己怎样清正，其如境界。啊，其如境界讲修行啊。啊，修行决定不能忘记。贤首大师教导我们的，忘尽还原观。啊，首先要忘尽，啊，忘是什么呢？妄想分别之处，要把它断得干干净净，你就还原了。还原你就起如了，你就证得了。啊，证得什么呢？证得了自性清净圆明体。啊，昨天佛学答问有一个提问，啊，禅宗里面讲的十得一万事毕，他问我这句话什么意思。啊，那个一就是自性清净圆明体。啊，那简单的讲呢，就是真如本性。啊，大乘里面讲明心见性，就是这回事情，你见到性，啊，自心清净圆明体，啊，这一页，啊，行一体，啊，从一体里面起二用，啊，二用是什么呢？能生万法，啊，慧能大师讲的，何其自性能生万法。啊，万法里面就有一包正包。啊，一包是宇宙，正包是自己。啊，我从哪里来的，找到了。哎，你从哪里来的，我知道啊。你不知道，我知道啊。他从哪里来的，他不知道，我也知道啊。啊，树木花草山河大地从哪里来的，全都知道了。这叫开悟了。啊，叫大彻大悟了。啊，知道是一体，这就见性了。啊，这叫大彻大悟，明心见性。啊，所以十得一万事毕跟大彻大悟明心见性是一个意思，两种不同的说法，一个意思，一桩事情。
啊，所以我们在经教里面体会到了顺心吉祥啊，违背了自信啊，凶灾啊，灾难。古今中外的大圣大贤，他们聚而不迷，顺心啊，那受用的十宝庄严图啊，无比的殊胜庄严啊，那好，它好在哪些地方呢？能不能举个例子说说呢？有。贤首菩萨告诉我们的三遍四德就是啊，啊，依报正报都具足三遍四德，那本来具足的吗？啊，三遍，第一个周遍法界，第二个出生无尽，啊，第三个包含空有，你看这个心得多圆满。啊，四德第一个随缘妙用，威仪有责，智直如火，待众生苦，这就是大慈大悲。前面是大智大慧，佛说这是一切众生的本能啊！一切众生本来是佛，一切众生跟佛没有两样啊！啊，为什么现在变成这样？迷了，迷得太深了，迷得太重了。啊，特别是在我们现前这个时代。啊，这是什么时代？这是这个时代是举世的众生权益了。啊，我们不能说没有觉悟的人，觉悟的人太少太少了，凤毛麟角啊！啊，绝大多数的人啊，都是迷失了自信。起心动念言语造作啊，跟自信是180度的相反啊，那就是我们现在的社会状况啊，我们算是很有幸啊，有幸在哪里呢？哎，有幸觉悟了啊！当然，照我们经上所讲的这个标准，我们没达到。
这是成佛的标准。啊，这个标准呢，最低限度是初住菩萨，是这么个境界。啊，那我们现在所达到的标准，纵然没有入门呢，到门口了。啊，再努力一点，跨一步不就进去了吗？我们到这个地方。啊，可是这一步啊，你能不能跨进去？不在别人，在自己。与别人毫不相干。啊，你自己愿不愿意跨这一步？这步是放下。把门外放下，你才能进到门内。门外舍不得放下，就进不了门内。哎，就这么回事。那门外是什么呢？门外是六道轮回，是十法界。啊，我们能不能把六道放下？能不能把十法界放下？啊，那也有人说他很慈悲呀，那放下这么多苦难众生，我就能不顾他了吗？话说的要挺有道理的。啊，这么多苦难众生，造业堕落，堕落。啊，你不肯放下，跟他一起走过。一起堕落，多数都是这样的。啊，菩萨，真正菩萨不一样，菩萨有能力跟一切众生和光同尘，不是讲吗？随缘，你看，随缘妙用。妙用是什么？我在这几十年讲经啊，早年常说啊，早年讲的这个一些经典讲到随缘啊，讲到不变，啊，经上讲了两句，随缘不变。不变随缘，我又加了两句，随缘随变，不变不随缘，啊，我讲四句，啊，随缘不变就是妙用，哦，这个不变可太难。啊，不变是顺心。正是普贤菩萨教导我们的，恒顺众生，随喜功德。啊，恒顺是随缘，成就功德是妙用。你看，在恒顺众生里面。成就自己的德行，成就自己的智慧，提升自己的灵性，这能做到吗？能啊！连世间圣人都教导我们呢，三人行必有我师，不就是这个意思吗？啊，就是讲的随缘妙用啊，啊，三人行，自己一个善人，一个恶人，就这个意思。啊，善人呢，跟他学善，啊，他有的善念、善行，我们要没有啊，向他学习。恶人呢，他造的恶念、恶行，提醒我们，我们自己有没有跟他一样的？我念我心，有在改制，
无则加勉。啊，加勉是没有啊，千万不要学他那样，都是老师嘛，一个从正面教，一个从负面教嘛，这叫妙用啊。啊，那我们见到善人不跟他学善，见到恶人全跟他学恶，那就是违背了自信啊，那你就有祸临头了，有灾临头了。这个道理稍稍涉猎一点古圣先贤的典籍，你都知道啊！啊，知道，但是你做不到。啊，古人所说的“三岁儿童啊，道德”，这个道德他会说。八十老翁做不到啊！这个话是唐朝时候人说的。那距离我们现在啊，差不多1300-1400年。啊，那个时候。古人就有这样的感慨啊，那现在就更不必说了啊。所以现在你知道做不到，这都变成很平常的事啊。1000多年前人就这么个说法了吗？何况现在世风日下了，现在跌到谷底了，真的到底了。啊，我们看到外国的科学家，连美国太空总署这些人，常常为我们提出警告啊。啊，提醒我们，叫我们赶快救地球啊！再不救地球啊，就是我们这些人在这个地球上居住，大概还能住几年呢？这是几年啊，不是几十年，还能住几年呢？这7年。啊，许许多多人提醒我们说不会超过10年。严重警告啊。啊，这世界末日就来临了。啊，很多人问我。啊，法师你相不相世界，相不相信世界有末日？啊，说我不相信。啊，我为什么不相信？佛在经上没有说世界末日。啊，释迦牟尼佛给我们说，他老人家的法运是12000年。啊，那照外国人的说法，释迦牟尼佛灭度到今天才2500年。啊，那还有10500年。啊，怎么说世界末日呢？啊，我凭的是大乘佛教，我不相信。可是这个科学家了，提出很多数据了。啊，可不可能？啊，我想呢。可能有灾难，有严重灾难，绝不是世界末日。啊，说这个大灾难，世界上的人口
会消灭80%，这个我也可有可能。啊，那还有20%还在吗？啊，严重灾难不能说是末日。啊，地球上人会没有了，这个地球还会存在。啊，不可能说这个地球没有了。啊，那么像这样的例子，科学家他也讲得很清楚。啊，说地球上这种重大灾难，在过去已经有好几次。啊，地球的板块产生了变化，啊，大陆沉到海底里面去，啊，高山又从海底里面冒出来，啊，这些现象我们相信，啊，这是不是世界末日？不能说是末日，其如大成之后啊，晓得有没有末日？没有末日，永久没有末日。啊，为什么没有末日呢？又没有生死。这是真正其如大乘的知道啊，在心安理得了，道理明白之后心就安了。啊，这一些我们讲现在自然灾害啊，在佛法里面讲的是自然的变化。啊，与我们有没有关系呢？没关系。啊，生可能跟着自然变化了，也产生变化了。啊，身体消失了，这生不是我啊，生是我所有啊，像衣服一样啊，这丢掉没关系啊。啊，立刻又能得一个身，就是换一个身体。啊，邪身受身呢？就像换衣服一样，这有什么可怕的？啊，你要明了这个事情，这是自然现象啊。看我们这身体，啊，用的差不多了，啊，老化了，不好使用了，换个新的。啊，像你们驾车一样，这个车驾了几年，这个车旧了不好用了，啊，你就换一个新车。啊，我们这身体要是老旧不好用了，马上就换一个新身体，欢欢喜喜、快快乐乐就换个新身体。啊，世间人不知道事实真相啊，啊，以为死了，啊，死了很悲哀呀、啊。这个观念是很大的错误啊。啊，死了很恐惧，恐惧不好。啊，这些恐惧，贪生怕死。你换了的身体越换越差，啊，这一生是人身体，来生换个畜生身体不就差了？啊，那么学佛你说有什么好处？我说最低限度的好处，啊，我们临终舍身的时候一点恐惧都没有。啊，知道自己换一个好身体，啊，心地清净的时候，确确实实知道来生到哪一道去，啊，啊，或者到人道，或者到天道，啊，或者念佛生到极乐世界，啊，生到他方佛国度，啊，这真的不是假的，啊，这就是学佛。真实的利益
那没有这样的好处，我们学它干什么？啊，所以我们要重视我们的前途，啊，要爱护我们自己的性德，这真正自爱呀！啊，自爱呀，你才能爱人，你才能济无，啊，不但爱人，爱天地万物。啊，那这就是心得的流露。啊，所以念念为利益众生，决定不会有伤害众生的念头，这叫积德。啊，这叫回归自信。啊，自信是圆满的，自信是本善。没有丝毫不善啊！哪些是不善呢？佛给我们讲了最简单的例子：手啊，杀生是不善，自信里都没有啊；偷盗是不善，自信里也没有；邪淫是不善。妄语是不善，两舌是不善，啊，两舌是挑拨是非，啊，绮语是不善，花言巧语，别有用心，欺骗善心。这是不善呐、啊！倭寇是言语粗鲁，让别人听到了感到很难受啊！这个不善，贪欲不善，嗔恚不善，愚痴不善。那佛给我们举了十个例子 啊，这十样东西自信里都没有。啊，那我们现在迷失了自信，迷失自信，这个没有东西，现在通通具足。啊，那要知道，这不是自信。啊，自信你没有的，你必须要把它淘汰掉，要把它舍弃掉。啊，就好像我们的身体。是健康的啊！现在染上这些病毒，这些病毒不是我们与生俱来的啊，我们与生俱身体是圆满的，是健康的啊。这不健康的东西，本来没有的东西，要把它舍掉啊，那就恢复健康。如果还留念，不肯把它舍弃掉，你错了。啊，这些不能不知道，啊，为什么呢？它不但是正果的障碍，它障碍你开悟啊。聪明人要常常回光返照啊！想想我们来到这个世界带什么来，没有一样东西带来，啊，赤果果的来到这个世间，
将来走的时候也是赤果果的离开，生不带来，死不带去啊！这个我相信大家都明白啊！你在这个世间拥有所有一切，那都是累赘的，不是你的吧？你操那种心干什么？这别操心了啊！你在这上操心，你在这些地方留念，叫造业啊！造什么业呢？轮回业。你出不了六道轮回啊！啊！所以佛陀教导我们，舍得啊！你要舍，舍就是放下。学就是布施啊，可是啊，这里头有个自然的道理在里面，越学越多啊，学财得财，那财越多，贪心越严重，那麻烦大了。啊，怎么办呢？你把你所得的再舍掉。舍得有两重意思。第一重意思，你舍你有得；第二重更深的意思，你把你所得的还要舍掉。啊，舍财如是，舍法也如是，是吧？我就修学，我学了很多。啊，知识啊，学了很多技术能力啊，学了怎么样呢？释迦牟尼佛给我们做了实现，这个实现也把它舍掉啊，把它放下，他才开悟啊，啊，他才能明心见性。啊，见性成佛。如果他要不把他十二年所学的通通学掉，他就开不了悟。啊，为什么呢？变成叫所智障。所智是在讲不是障。他为什么障碍的开悟？因为所知这个里头你有分别执着，它就变成障啊，没有分别执着，它就是智慧，有分别执着加在里面，它就变成障碍，不见性了啊，不见性就是你见不到佛了，见佛就是见性，见性就是见佛，叫做真佛。那没有见性啊，你见到什么佛，这个佛那个佛都是假佛啊，是佛的化身啊，你没有见到真佛，见性就见到真佛了啊。所以我们唯一的方法，当然方法很多，八万四千法门，对我来讲，对我现前生活环境来讲，哪一种方法呢最适当啊？自己在现前环境里面的修学，这要有所选择啊，这个选择也不容易啊，智慧的选择，我们没有这个智慧啊，所以有很多人选择宗教，
玄则神教。啊，我这次到北方去旅行了一次，啊，听说北方有很多同胞们呢，他们选择大仙，啊，遇到疑难杂症的，向大仙请教，啊，这是选择。啊，那我们选在哪个法门好呢？那些都在八万四千法门里头啊。佛在楞严会上，文殊菩萨了很慈悲，帮助我们做了一个总的选择。啊，世尊叫二十五位菩萨。啊，轮流报告他们是修什么法门，开悟正果的。啊，这都说完之后，啊，文殊菩萨来给我们做总结。啊，他给我们选择的是观世音菩萨，叫耳根圆通，啊，是我们这个世间人的根性，啊，看东西有的时候看不懂，哎，听得懂。这个听呢，比看灵光，啊，所以说此方真教体，清净在英文。啊，这是释迦牟尼佛当年在世，没有书本，啊，没有文字，啊，49年教化众生都是用音声，就是用言语，啊，音声为教体啊。那在东方，孔夫子的教学也是用音声。啊，夫子当年教的这些学生，啊，我们在这个书本里面看到的，啊，这个孔子也很了不起啊，3000弟子，72贤，啊，没有书本呢，啊，也是用言语。啊，夫子过世之后，学生从记忆当中，啊，把老师对我们最重要的教训用文字记载下来，传给后世，这就是《论语》。啊，释迦牟尼佛也是如此。啊，佛灭度之后，这些弟子们，啊，500阿罗汉，啊，他们在一起开会，来集结经藏，啊，集结的方法，请一个人复讲，啊，记忆力最好的阿难，阿难那个头脑啊，就像我们现在电脑一样，听一遍。永远不会忘记，他有这个能力啊！所以释迦牟尼佛49年讲的经啊，他全听到了啊！所以就请阿难呢，深坐复讲，讲漏掉没关系，不能加上自己的意思。500阿罗汉做证明，啊，大家听，嗯，听了之后不错，佛是这么说的，啊，这就记录下来。如果有一个阿罗汉提出质疑，啊，
说佛不是这么说的，那这个话就不能记下来。啊，不是说多数通过，啊，一个人不同意都不能通过。这是这样的谨慎，目的是为取信于后世，啊，让后世的人对佛的经典呢深信不疑。啊，那么当年记录下的梵文呐，佛法传到中国之后，这经典再翻译成中文，那翻译的有没有问题呢？啊，这是我们今天的人不能不怀疑的。我初学佛的时候，就对于这个就有很严重的怀疑。啊，因为我们外国一篇文字来翻的时候，决定没有办法翻到百分之百。啊，能翻到百分之五六十就不错了。啊，我在国际上参加这些会议，啊，那么我是用中文发言，需要有很多翻译来帮助我。啊，这些翻译很老实，告诉我说：“法师，你讲的东西，我们充其量只能翻译到百分之六十。”那么佛的经典翻成中文怎么办呢？也是百分之六十吗？啊，这个事情你就想想，我能不请教老师？啊，我提出这个问题请教李老师，啊，老师告诉我，佛法传到中国，主持仪场里面的法师都是正果的人啊，啊，那正果就没问题了。参加仪场的，参加翻译的人，最低的程度差不多是三果罗汉。啊，何况有许多祖师大德古佛再来的，这是中国人的福报啊！啊，在外国真的不行啊！啊，现在我们这个经典翻成英文，啊，翻译的人不是正果的人啊！啊，那问题就到了。中国人有福啊，感得佛菩萨出世来担任这工作啊，就是连我们这个汇集都不是简单事情啊。我在这个晚年见过黄连祖老居士，啊，黄老居士是夏莲老的传人，啊，他告诉我，啊，这些话的时候，他不能告诉别人的，啊，这是夏老师啊，不是普通人。我相信，为什么呢？普通人没法子做这工作啊。第一次会集，宋朝王龙书居士这是佛门在家的一位大德了啊，他头一个做会集啊，他是舒城人
啊，离我的家乡很近，啊，他是净寺，啊，第一个，他汇集的本自就不完整，啊，《大藏经》里面有五种无量寿经的原本，他只看到四种。啊，里面这个，里面还有一种他没见到。啊，第二次翻译是在清朝咸丰年间。啊，魏默生居士，他是五种本子都见到了。啊，翻译的确实是。比王龙书的是要好啊，可是他也有问题，取舍欠妥当，还有经文呢，他改了几个字，改的是可以，没有问题啊，但是祖师大德说经文不能改，如果经文可以改，随便每个人都去改一改，这个经文以后啊，就面目全非了。